个今天，哎呀，哎呦，慢点，慢点。给我们今天唱的一个小爆款。这不是原来那个爆品吗？当时卖的预售，卖到预售，然后把预售也卖光了，就叫做家喻户晓，送谁都知道，不用解释了，是吧？干啥？好看，大品牌。这个我看就是电梯啊、飞机啊、高铁上、地铁站里边。都是他们家的广告，三里屯那个大屏、有一块固定大屏，老放着这个小罐茶，每次在等车必看见。就是大红袍、茉莉花和金骏眉三种茶都有了，一次可以品三大名茶。哎，我们过年时候卖的贼爆，就是因为它这上边寓意贼好，小兔抱福嘛，兔年发大财是吧？品名杯本来就在一个到这地儿都是这个价格。对，然后我们直播间今天谈到的是269，然后还送两个小福的这个茶宠。送俩茶宠，然后还有一个茶巾，还有五个饰品。我哥一直在。今天买两盒更划算，买两盒更划算，还送一个这个茶具。哎呦，这个茶具看着，你看这个就是比较全款啊，要公道杯有公道杯，要盖碗有盖碗。品名杯也有，连茶楼都给你安排好了，这贼好。品鉴喝了之后，你也能退。对，听他们说是这回就这一批了，再卖完就没了，是吗？嗯，两盒538，价格没变，没法给大家降。说实话，人家自己盒上写着400块钱的，两盒800块钱，今天咱两盒500多，还带一套这个。